议员及地方代表与居民一早来到草屯镇威湖巷，因为在大家的争取之下，排水沟终于接近完工的阶段，改善风雨避淹的情形。这条街是咱这河山吼，啊山边遮流落来吼，排水沟吼，啊拄着大雨吼，拢会塌掉吼，啊这沟啊嘛真旧啊啦吼，啊拄着大雨吼，拢会塌掉吼，啊积水啦吼，啊所以这条沟啊拢当年吼已经嘛旧啊吼，啊所以我建议咱干议员来甲咱配合，互咱这条沟来完成。啊，伫只感谢干议员啊，互这条沟完成。每到雨季台风来临，威湖巷的路面就会成为小溪。民众向议员及地方民意代表来陈情，经过相关单位的评估之后，在路旁增设长约40公尺的排水沟，来改善排水问题。特别吼，啊来。强调讲，这一定要来改善啊，所以讲咧，竟然啊，佮有咱的这个啊，食品代表啊，伊非常的认真用心吼，啊，一直来将这安尼来完成吼，啊，今仔日会当完成了后，啊，我相信讲过来就保证吼，也袂积水啊，因为咧，伊的深度佮宽度啊，拢已经有够啊吼，啊，所以就是讲咱当初要求的，因就是安尼啊，安尼才会当吼，互伊的水咧会当顺通吼。但排水沟与路面的高低落差，恐怕造成用路人的危险，因此议员将持续努力，朝向地方路平方向迈进。太过高的时候，低于这个水沟路面，这是非常的不安全的一种设施啦，吼！啊，相信这个时候就是要啊，我继续过来打拼，啊，过来努力，吼！啊，我嘛希望讲，啊，咱顶的时代的代志，就是艰险的代志，啊，所以讲我会认真。啊，过来啊，将这个路面来完成的呢。现在还有许多易淹水区，需要县政府来关心。议员也呼吁相关单位应当做好地方排水系统，才能有效遏阻水患再次发生。民意新闻曾伟祥草屯采访报道。